秋黑大选之后呢，国民党前立委罗淑蕾他有提到了2022年选举结果表明了国民党2024年最强的候选人就是新北市长侯友宜，还有再搭配台中市长卢秀燕，侯卢配这样的结果呢就是非常强的。但是被问到如果两个直辖市长同时离开战场的话呢，会不会觉得观感不佳？那么罗淑蕾他也表明了，你补选一个人跟两个人其实是差不多的，而这个就是国民党的最强组合。那么他也点出了朱立伦其实他已经错过了最好的时机点，因为呢当年的换柱风波。可是可以关注到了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在26号发表胜选感言的时候呢，他有强调了这是一个非绿阵营的胜利。那么他也意有所指的说，当同志努力的要呵做代志，那么党一定会提名对的人，也被解读这番话是不是在对侯友宜说呢？那么国民党目前虽然没有整合出确切的人选，不过呢可以看到了，其实在新北市长侯友宜得票超过115万的时候呢，也就是大胜对手林佳龙45万，其实就已经奠定了他在党内非常强的基础。而可以看到呢，但是他在角逐总统上呢其实也碰到了一些难题，包含了在农历年后初选4月完成提名，但是呢就是他连任不到100天就要表态，这样的市长任期没有做完，可能也会留下了落跑争议。而另外呢，除了侯友宜被视为人选之外呢，中广董事长赵少康以及鸿海的创办人郭台铭也都被点名。不过根据亲郭人士他们表示，其实郭台铭目前呢还没有意愿要投入选举。而这场选举中，外界也关注了蓝白合到底是有没有可能呢？因为柯文哲担任民众党主席，在这一次的县市选举里面，他也拿下了全台14席的议员。而这个呢，有没有可能当作他自己的基础？他其实也说到了蓝白合到底有没有可能呢？而学者其实也说了，包含了廖达奇，他说柯文哲手中只有一席的新竹市长，那么另外呢，他的谈判筹码几乎是趋近于零。那么另外呢，还有文化大学的广告系主任钮泽勋，他有说到了柯文哲一旦参战总统的话呢，到时候最大的受益者就是民进党，因为再也要和蓝白合这个几乎是不太可能。